那从这种种迹象可以看出来啊，习近平虽然一直没有抓曾庆红，但是最近啊，他对曾庆红的警告与禁逼呢，已经是越来越鲜明，可以说啊，已经杀到家门口来了。尤其是曾庆红跟江派啊，还有一个重大把柄在习近平的手上，就是江派对法轮功群体的长期迫害与活摘器官。那这一点呢，一直是江派对习近平最不放心的地方，担心哪一天习啊会公开这场迫害的真相，来全面斗垮江派，顺便逮捕江泽民和曾庆红。特别是现在，习近平已经完全大权独揽了，想干什么做什么都是他一人说了算，没有人可以拦阻。那换句话说，对曾庆红和江派来说也会更担心习近平会不会哪天为了转移内部的巨大民怨而随时找他们开刀，好转移焦点。所以呢，此时此刻对曾庆红来说绝对是有相当充分的动机与危机感，必须对习近平发动新的斗争反扑。好，既然曾庆红有充分的动机与需求要反扑斗争习近平，那么这场20大之后的新权力战争可能会发生在什么地方呢？那关于这一点呢，我非常认同前中共中纪委书记魏建行的撰稿人王友群先生的观察，所以呢，这里我会借用王友群先生的部分架构来结合我自己的看法来说。那在我看来呢，这场江派与习派的终极对决，那曾庆红很可能会利用几种武器来发动斗争。第一个武器是曾庆红会利用习近平的政治路线冲突和派系内部的严重矛盾，来鼓动党内各派系一起联手对习发动各种可能的反抗、抵制，或甚至是政变与暗杀。我们知道，习近平这次连任得罪了党内所有的派系和利益集团，而且呢，他还在众目睽睽之下叫人把胡锦涛公开拉出场，好展示他在党内的权力与高傲。但是这个举措虽然是对党内其他派系的警告，但同时呢，也是对其他派系的激怒。因为胡锦涛不但是共青团派的领袖人物，还是前国家领导人，但是习近平却这么不给面子的羞辱胡锦涛，等于是破坏党内的规矩，破坏党内对老领导的尊重。这样呢，所有的退休高层官员呢，都得过着胆战心惊的日子。而且胡锦涛在10年前交棒给习近平之前，帮他拿下了准备搞政变的薄熙来和周永康，而且还自己净身裸退，把3位一体的权力全部交给习近平。那胡锦涛等于是习的恩人，但是10年后呢，习近平却是这样的把恩人公开拉出场外，杀鸡儆猴，忘恩负义，那当然会引起团派的愤怒了。还有，习近平这次20大虽然口头上说会扩大改革开放，但明眼人都知道这只是个幌子，因为习近平要建立自己的政治路线，会抛弃邓小平的改革开放，还要坚持他的病态清零和共同富裕。那说白了，他不但不会开放，反而还会走向毛泽东的极左派路线去。那这一点呢，不但会破坏权贵集团的利益，也同时会激怒党内的改革派或者开明派。那最重要的是这批中共当权的各派系权贵几乎都曾经经历过毛泽东年代。那很多人都见识过毛泽东是怎么样搞政治斗争来残酷的清算党内、清算统治。所以没有人希望再出现一个毛泽东，否则呢，共同富裕很可能会让所有的权贵最后都共同富裕，共同赶赴监狱里头去。所以呢，这些20大酿成的政治路线冲突与派系矛盾很可能会变成曾庆红利用来斗争习近平的重要武器与动员的资本。第二项武器是这次20大的人事安排与权力分配，让党内大多数人都相当不满意。那习派人马是吃香喝辣，其他派系只能喝西北风。我们知道，这次7名政治局常委全部都是习的人马和亲信。那虽然王沪宁和赵乐际过去都有江派色彩，但是他们这次能够被习近平留任，那说明他们可能已经辩解倒戈，或者是假装辩解倒戈，好继续卧底在习的身边。但不管怎么样，他们都已经取得习的信任，所以才能够被分配权位，所以都算习的人马。而中央政治局原本有25名委员，那这次只剩下24名，不但没有女性的委员，那绝大多数都是习近平的人马。
而且这24名委员只有4个人的年纪是低于60岁的。那换句话说，基本上看不见习近平有安排什么接班人，也就是呢，习很可能要在连任第3和第4任，甚至终身执政。这样对于其他派系人马来说呢，等于是一辈子都看不到出头的希望，也很难争取到更多的名利权威。所以这种人事安排与权力分配的不平衡呢，也是曾庆红会利用的武器。再来，曾庆红可能会利用中国各地的民怨沸腾与抗争四起来作为对付习的武器。那我们都看到了，习近平的动态清零政策呢，不但限制各地人民的行动自由，还造成许多企业和商家无法运营，纷纷倒闭、裁员或者减薪，也让越来越多的人民生活是难以为继。所以在20大前夕呢，北京四通桥的抗争事件爆发了，引发国际社会的高度关注。那接着又在中国各地引爆了厕所革命。那这些人民自发的抗争行动都表明了中国人民对共产党和习当局已经是民怨沸腾了。像西藏被封城封区了将近3个月，造成许多本地居民和外地人民无法离开、无法上班，最终引爆了大规模的集体抗争行动。打起来，打了！全部打起来了，打起来了！而这种大规模的民怨抗争以及官民矛盾呢，绝对是曾庆红不会错过的武器。因为过去共产党就是利用人民与政府之间的矛盾来激化冲突，煽动群众革命，最后呢斗倒了当权者，夺取政权。还有习近平当局的战狼外交、区域扩张以及以夷谋霸，已经引起国际社会的反感与围堵。那这一点也是曾庆红会利用的重要武器。我们都看到了，过去2年来，中共在国际上的狂妄行径呢，已经广泛激怒各国政府与人民。以美国为例，目前有高达82%的美国人对中国抱持负面看法。那这一点中共要负最大的责任。所以呢，不但北约、五眼联盟和澳英美联盟等等都把战略重心转向了围堵中共扩张，而且美国也对中共祭出了一轮又一轮的各种制裁和限制令，其实就等于是对中共发动了一场无硝烟的贸易战、经济战和科技战，而且招招点穴，打中7寸。我们打个比方美方与盟友用强大的军事力量吓阻中共不敢对外的轻举妄动，但同时呢，截断了中共的技术来源、资金来源与经济来源。那等于是把习近平当局绑在床上，同时呢，对他们抽血和断粮，让习当局是越来越虚弱。那这个局面对曾庆红来说当然是最好的可乘之机了。特别是江派在执政的期间呢，也跟华尔街和西方不少政客有着密切的往来，彼此的输送利益。所以习近平对江派的打击，对政治经济的紧缩呢，也都冲击了那些西方政商集团的利益。所以最近不少西方的媒体和名人都不断的批评习近平，但仔细去看，他们其实是反习不反共。比方说，金融巨鳄索罗斯写了好几篇文章讨伐习近平，而大西洋月刊也刊登了一篇匿名文章，叫做《更长的电报》，其实都是反习不反共。而且拜登政府也多次强调了，他们不想改变中共的政治体制。所以这种立场诉求呢，正好跟江派的权力需求是不谋而合的。那最后，曾庆红还会用来反扑习近平的一项重要武器就是台海战争或其他的区域军事冲突。我们在前2节节目里分析过，习近平这次的领导班子是个战斗班子，而且是处处针对台湾问题而设计的战斗班子，包括军事上的战斗、舆论上的战斗以及统战上的战斗。所以国际社会也都纷纷的紧张起来，担心习近平随时可能对台湾发动攻击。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和海军部长也不断强调，中共很可能会加速出兵台湾的计划，甚至还说不排除会在今年底或者明年出兵台湾。那当然我们也分析过，从各种主客观条件来看习近平不太可能会在今年出兵，甚至明年出兵的概率也不高。但是呢，我们要记住一件事情，
如果站在反习派的角度来思考，那现在要怎么样才能够快速的又有效的击垮习近平呢？是不是就是鼓励他投入一场战争，特别是在台海的战争？因为这样必定会让美方甚至日本和澳洲等盟友都介入台海，才会让习近平吃败仗。这样呢，反习派就可以在党内追究习近平的过错，或者呢趁机发动政变或者兵变，来个一夜翻盘大逆转，是不是这样？更何况现在习近平一尊独霸了，那整个中央政治局没有人敢反对他，也只会说好听的话给他听。这样呢，就会让习越来的越自满，越来的越膨胀，也就会更容易被他自己的想法或者幻想呢给误导了。这样呢，就更容易促使习近平误判整个大局，从而贸然出兵。所以呢，台海战争或者是中共周边的区域战争会是曾庆红利用的武器与陷阱。那假设王沪宁是江派安插在习身边的卧底的话，那么只要王沪宁继续编织一套伪光正的意识形态理论来捧习，还说要兵贵神速，要尽快出兵台湾，那么被党内捧得飘飘然的习近平就有可能真的会被怂恿出兵了。但是呢，本来他是想要对台湾来个出奇制胜，但最后可能会变成出包致命了。所以说，我认为习近平虽然在20大风光连任，垄断了大权，但是过不久，他的许多麻烦就要陆续登场，而且最想算计他、推倒他的刺客之王曾庆红，也势必会亲自指挥、亲自部署新的反扑行动。而曾庆红为利用来斗争习的武器，主要有5项。武器1，利用党内的政治路线冲突与派系之间矛盾，来联合党内各派系斗倒习。武器2，利用这次20大的人事安排与权力分配的不平衡，来煽动党内联手反扑。武器3，利用中国人民的民怨沸腾与各地抗争四起，从民间策动对习当局的斗争行动。武器4，利用习当局因为战狼外交而被国际围堵，从而联手国际力量来倒习不倒共。武器5，怂恿习近平发动台海战争或者其他的区域军事冲突，利用美国与其他盟友的军力来击败习，或者从内部发动政变与兵变，把习逼下台。好，今天先聊到这里，感谢你收看，我们下